Yeah. 刚刚那个是什么？我好像是失忆了，你能帮帮我吗？也不是不能帮你。为什么你从来都没有告诉我？编剧就是要把每一个画面安排到很舒服，不可以有 bug。终于来了，今天有对应嘉宾吗？这样，其实重要的是好好去享受这个过程。这个过程很方便呢。